如果你问我 Palantir 的护城河到底是什么，我会先把最常见的误解摁住。Palantir 的护城河不是它有多强的大模型，因为真正的大模型能力正在快速商品化。你今天能用 OpenAI， 明天能用 Anthropic， 后天能用开源模型，在后天你的云厂商给你一套企业版模型套件，模型会变成水、电、煤，越来越便宜，越来越可替换。Palantir 真正的护城河恰恰不在模型层，而在组织的决策系统层。它把数据、权限、流程、责任链、审计链、部署链这些最难被替换的东西捆在一起，变成客户组织内部的行动能力。换句话说， Palantir 不是在卖一个聊天机器人，它在卖企业与政府机构的行动操作系统。为什么我敢这么说？我们先把 10K 摆上桌，因为争议最大的也正是这份 10K。 空头 Michael Burry 抓住了应收账款和低收，直接开炮说Palantir 的应收账款在过去12个季度里有9个季度增长快于收入，这通常和激进收入确认、延长账期让利，甚至渠道压货这些灰色行为绑在一起。这就把 Palantir 的讨论拉回到一个更专业、更残酷的问题：你到底是在买一家能持续把能力嵌入组织的平台公司，还是在买一台报表看起来很美，但现金质量有隐忧的增长机器？所以今天这期我们用2条线来拆。第一条线，Palantir 的真正护城河，它到底靠什么让客户越来越离不开？第二条线 ，PLTR 的核心风险清单哪些点一旦踩雷，估值会瞬间塌方？我们先从护城河开始，而且要从最反直觉的地方开始。Palantir 最强的东西不是算法，而是它对现实世界复杂组织的兼容能力。你想象一下，一个大型政府机构或者一家跨国巨头企业，数据不是整齐的放在一个数据库里等你训练模型，数据是碎的、脏的、互相矛盾的，分布在不同部门、不同系统、不同权限等级里。采购系统一套，供应链系统一套，财务系统一套，工厂设备在一套，安全合规还有一套。最可怕的不是数据分散，而是数据的含义不一致。同一个订单，在财务系统里是收入确认节点，在供应链系统里是交付节点，在工厂系统里是排产节点，在风控系统里是风险敞口节点。你如果没有一套统一语义，你就算有再强的大模型，它也只能在碎片上做漂亮回答，做不出可落地的决策。Palantir 的第一道护城河就在这里，它把数据变成可执行的语义结构。在 10K 的表述里，它把自己定义成客户的 Central Operating System 中心操作系统性质的软件平台，强调平台会服务客户的运营与决策。很多人听到操作系统以为是营销词，但在企业数字化里，所谓操作系统就是3件事：统一数据口径，统一权限治理，统一行动闭环。谁能把这3件事同时做到，谁就不是一个工具，而是一个底座。这也解释了为什么 Palantir 的项目经常让人觉得很重、很贵、很难，因为它不是把一个 SaaS 账号卖给你，它是把你的组织决策方式重写一遍。你一旦上线，它会改的不是报表，而是流程。谁能看到什么数据，谁能触发什么动作，谁能批准什么决策，谁要为哪个 KPI 负责。这个东西的替换成本极高，因为替换的不仅是软件，还包括组织内部的责任链与协同方式。第二道护城河是它的部署与安全门槛，尤其在政府、军工、关键基础设施这些领域。很多公司能做数据分析，但很少公司能在高安全、强审计、强隔离的环境里把系统跑起来，还能持续迭代。你别低估这件事的难度，在这些客户那里，功能好不好用甚至不是第一优先级，能不能过审，能不能部署，能不能在合规里持续升级才是第一优先级。Palantir 早期在政府情报体系与国防体系里建立的信任资本，就是它的天然门槛。你可以不喜欢它的争议叙事，但你必须承认，能进入这些环境并长期留在里面，本身就是一种壁垒。第3道护城河是它从项目型向平台型升级的关键变量 AIP。如果你只把 Palantir 当成咨询式项目公司，你会天然担心规模化天花板在哪里，是不是越做越重，越重越难复制？这也是长期空头的核心论点之一。Palantir 更像高级咨询加定制系统，而不是标准 SaaS。但多头会指出 ，Palantir 正在用 AIP 把可复制性补起来。你看它2025 Q4 的官方业绩发布里，直接把商业增长与 AI 平台绑在一起讲
Q4 总收入同比增长70%，同时强调美国商业收入同比增长137%，并且给出2026全年收入指引在约81.82到71.98亿美元区间，同比增速约61%。这些数字背后想表达的是 ，AIP 不是锦上添花，它要成为商业扩张的引擎，而且市场也在用合同变大、部署更深来解读这件事。比如有机构观点提到 Palantir 更聚焦在现有客户里更升级成 AIP， 从而推动更大、更长期的合同。第4道护城河是现金与合同结构带来的运营韧性。这里我们直接用10K 的硬数字说话。Palantir 2025年末的资产负债表显示，应收账款净额约10.4265亿美元，2024年末约5.75048亿。同时，公司持有大量可交易证券与现金等价物，总资产约89亿美元。你可能会说应收涨很快，没错，这就是争议核心。但同一份报告里还有另一块关键信息 ，Palantir 的合同负债 （Contract Liabilities） 在2025年末约123亿美元，高于2024年末约5.664亿美元，而剩余履约义务 RPO 在2025年末约41亿美元，并披露其中约38%预计在未来12个月确认，约36%在13到36个月确认。这两件事放在一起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 Palantir 不只是先计收入再收钱，它也确实在累积尚未确认的合同价值，并且给出较明确的确认时间结构。对多头来说，这说明它不是纯靠会计技巧撑增长，而是有真实的合同堆栈在支撑未来收入节奏。对空头来说，他们会说 RPO 只记不可取消部分，现实合同可取消条款较多，而10K 也确实写到很多客户可以 terminate for convenience。因此，公司披露口径采用了实践豁免。所以，正确的做法不是站队，而是记住 Palantir 的合同结构本身决定了它不是最平滑的 SaaS， 投资者要接受它的节奏感。第5道护城河是组织嵌入后带来的第2曲线，从数据平台走到作战运营系统。当 Palantir 在客户内部跑起来后，它往往不是停在给你一块仪表盘，而是往工作单元 workflows、决策闭环 Decide Act Loop 推进，把建议变成动作，把动作变成审计。你在工业、能源、国防、医疗这些场景里尤其明显，只要你把流程跑通，后面加模块、加场景、加用户，边际成本会下降，但收入会扩张。这就是平台型公司最核心的复利逻辑，先重后轻。这也是为什么 Palantir 经常被拿来对标 AI 时代的 SAP。SAP 当年也是重、慢、贵，但一旦嵌入企业核心流程，就极难被替换。第1条风险，应收账款与回款节奏，这是这次争议的爆点。10K 的硬数据已经写得很清楚，2025年末应收账款净额约10.42亿美元，2024年末约5.75亿美元。更关键的是，公司在信用风险集中披露里写道，客户 I 在2025年末占应收账款的25%， 2024年末占26%，但在2025、2024、2023年里没有任何单一客户贡献超过10%的总收入。这句话的含金量非常高，因为它说明收入端分散，但应收端高度集中，至少存在一个回款节奏显著影响应收结构的大客户。Bird 的攻击点就在这，如果应收长期跑赢收入，市场会怀疑你是不是在确认收入快于收钱。这条风险的正确跟踪方式不是看情绪，而是看3件事：一、应收占收入比例是否继续上升；2、经营现金流是否开始弱于净利润；3、是否出现大额坏账或信用损失上升。目前 Palantir 在应收会计政策里写到，信用损失准备在2025年末与2024年末 immaterial， 这对多头是安慰，对空头会说尚未发生不代表不会发生，所以你要把它当成需要持续跟踪的黄色警报，而不是立刻定性成红色危机。第2条风险，政府业务的政策与预算波动。Palantir 2025年收入中，政府客户占 54%， 商业占 46%， 美国收入占 74%， 海外占 26%。 政府业务的特点是合同大、周期长、门槛高，但也受预算、换届、审计、舆论影响。你只要经历过任何一次美国政府预算拉扯，就会明白节奏对政府承包商有多关键。对 Palantir 来说，政府业务是护城河的一部分，同时也是波动源，
一旦某些项目推迟签署或延后执行，季度节奏会很难看。第3条风险，商业化能否真正规模复制？Palantir 的商业业务在 Q4 给出了非常强的增长叙事，美国商业同比 137%， 但市场会追问，这种增长是从小基数爆发，还是可以持续多年？这里的关键变量是 AIP 能否标准化。若 AIP 只是让项目交付更强，但仍然依赖大量定制和工程师堆人，规模化天花板就会出现。反过来，如果 AIP 让更多客户可以较低摩擦的把 Palantir 嵌入流程，商业增长才可能从爆发进入稳态。第4条风险，平台竞争与生态锁定的正反面。Palantir 的最大挑战不是某一家对手，而是企业既有生态云厂商、数据仓库、湖仓、BI 工具、工作流平台都在做 AI 加数据加决策的故事。竞争并不一定表现为抢走客户，更可能表现为客户把部分需求留在现有云生态里，从而让 Palantir 的增量变小，溢价变弱。所以你会看到市场对 Palantir 的评价常常两极化，多头说组织极嵌入，空头说过于定制，难复制，两者都可能在不同客户里同时成立。第5条风险，估值与预期的脆弱性。MarketWatch 等媒体在讨论 Bury 争议时提到， Palantir 的估值处于高预期区间，任何一点不及预期都可能被放大。高估值不等于一定跌，但意味着市场对增长质量、现金质量、可复制性的容忍度更低。尤其像 Palantir 这种带强叙事属性的公司，一旦出现增长放缓加现金流走弱加应收继续抬升这种组合，杀估值会非常快。第6条风险，海外扩张与地缘叙事。在 Financial Times 的报道中提到， Palantir 2025年增长很强，但也出现非美客户占比下降，欧洲客户更谨慎等现象。这提醒你， Palantir 在美国市场的强势不等于全球复制同样顺利。欧洲对数据治理、隐私、政府合作的政治敏感度不同，可能会让商业扩张更慢。海外能不能顺，决定 Palantir 中长期天花板。好，现在把护城河与风险清单合并，我们就得到一个能直接用在内容里的核心判断框架。Palantir 的护城河在于，它把数据语义、权限治理、流程闭环、组织协同做成操作系统，并在高门槛行业完成深度嵌入，从而形成极高替换成本。Palantir 的最大风险在于，它必须证明 AIP 能把深度定制推进为平台化复制，同时要守住现金质量、应收、回款节奏与高估值下的预期脆弱性。你如果只把 Palantir 当成 AI 公司，你会把它和所有大模型公司放在一起比，最后得出一个结论，护城河不稳，因为模型都可以替换。但如果你把 Palantir 当成组织的决策基础设施，你会发现它真正的壁垒是它把数据、权限、流程、审计、责任链做成了一个系统。一旦嵌入客户核心运营，替换的不再是软件，而是组织。它最强的地方也是它最危险的地方，强在嵌入深，粘性高，危险在交付重，节奏波动，现金质量会被放大审视。未来2到3年，市场对 Palantir 的定价不会取决于它讲了多少 AI 故事，而取决于它能否把 AIP 做成可规模复制的平台，同时在应收和现金流上交出更干净的答卷。Palantir 的护城河不是 AI， 而是它已经变成某些组织的操作系统。Palantir 的风险也不是竞争对手，而是它能不能在高估值下证明，这套操作系统可以复制到更多组织，而且收钱速度跟得上扩张速度。我们下期见。